嘿，大家好，欢迎又回来到我们的 Angel 研究所。今天是第4天，做鸟笼的第4天了。现在呢，我们是在弄那个鸟笼里面的东西给大家看。我们已经把鸟笼做好了，所以先要做里面的东西了。我们要做一个树枝，它可以站在那里的树枝。好看的。OK， 我们现在树枝已经装上去咯，再到它的盆。树枝2只，刚好就跳到我那个窝了。都好了。等一下，我们还要放一个东西，就是这个，我们要把它盖在上面。等一下我们就会盖。OK， 现在已经是断鸟笼第6天了，那个食盆已经放那里，选好放那里。现在就要把这2只放进去。叮叮，搬家喽！但是我们还没有真正做好。越长越胖了，越长越肥了。OK， 等一下我们就要把这2只放进去了，再给你们看吧。OK， 现在我们已经要搬家喽。OK， 没问题。你等一下。你是先的，我先喝。接你来，比较不会，他一直摸他，我没有空。你弄他那个屁股就可以了吗？又踩到，我老，这怎么烂了？哇，终于可以自由自在的飞了。然后门啊。这是有点难哦，这是。有点难。快点！我们终于熟悉了。这个给它发一下。2罐是来，2罐料是来。OK， 现在终于把这2只放在这里面了，很难哎。看不到，拍不到，在里面拍不到了，很暗。是不是很暗啊？这上面有一个。拍不到了。看不到，只能这样吧。没เห็นไม่เด็ด主要เห็น那个文件就是这样子给他。踩的。我给你搞的边。料也放了，但我也不懂这随便。那么今天的视频就到这了，希望大家会喜欢我们的视频，记得点赞订阅，把这个video放下去，拜拜。那就不用了，来，给我看，吃，给他吃一口先，来。OK， 不要吃到完啊，等下不够去哦。对啊，但是你看它又飞回来了。就这样子吧。不要紧，知道。还是还没有看一眼这个。知道，不要紧。那多点。我的脚就站在原地，这样子它也不会塌下去。就站在原地。尽量不要一直站在那旁边那里。OK， 那我站在中间那里。这里哦。塌下去就塌下去了，我就不管了。你拿大只的比较乖一点。你给它吃一口先。OK， 慢慢。
给它吃一口，停，吃一口，吃一口啊！让它继续吃。成功了，它是白的哎，到底是什么？弟弟，果果吃，弟弟这是什么？